小英，我等来。银贝，银贝，银贝，啊，小英嘞？弟姐，啊，可能我上点么困了，小英早出来看。我来去调监视器画面，你干啥子？回帮忙。泽凯，你敢有看到遐尼多灯火闪闪烁烁？每一盏灯火内面，拢有幸福快乐的一个花啊！内底有爸爸，有妈妈，还佫有囡仔的笑声。原本你甲我，还佫有咱的宝宝。也会当在遐尼多灯火内面过幸福快乐的日子，啊，不过即马啥物拢无啊。秀英，你啥呐？泽凯，那是咱两个第一次的接吻。你规个面我咧红光光。当初我因为自卑，一直唔敢接受你的感情。啊，不过你的善良佮单纯，予我重新找到对爱情的希望。泽凯。你是我生命中的阳光。啊，不过真正爱过的人，就一定会受到伤害。不是每一段爱情都会当符合结果的。是啊，不管是白头到老，还是是短暂的时光，这拢是属于两个人的回忆。比起毋捌爱过，就离开世间更高意义。就是因为你讲的这话，让我有勇气，把你的手牵条条。虽然爱足短暂的，煞比任何一场恋爱，拢爱了搁较深。秀英，我怎样找到你啊？你不是跟英国做伙转去英国啊？秀英，袂有迄天的，只要有你伫个所在，就是我上幸福的家，好无？有你即句话，我就有勇气啊！我就烦恼讲，你为着要跟我做伙，放弃你本来的生活，对我做伙吃苦。秀英，你是不是想讲我无法度吃苦，会想要跟你分手？我无想要耽误你的人生。秀英，我讲过，只要有你伫身躯边，我就会感觉足幸福的。韩太太，啊，咱早顿食啥物？你拄只叫我啥？韩太太啊，啊，你即摆是我的查某人，我当然叫你韩太太。韩先生。你伫天顶好无？你是不是接到咱的宝宝啊？伊叫小乖乖，
伊是毋是足够水的？伊够足细汉的，你还甲抱条条哦？啊，若无伊会足惊的。我的恒先生，多谢你这么爱我，虽然咱的爱就短暂的，就甲天顶的流星同款，就水，就灿烂的。啊，不过。那是我一世人最幸福的时阵啊！是的，你后最后一面我无记着，宝宝的最后一面。我嘛无记着，现在就是嘞。您等我哦，我马上就去找您啊。咱一家伙啊。亲近就会通团圆你莫回来！还阁有真侪爱你、疼你的人，大家拢在等你好起来。小雨，莫回来！你来，来我身躯边。小雨，你知影？我一直拢就要紧你，我煞着把你当作是我的亲人哈。你莫回来！来我身躯边。小雨，海哥，多谢你这段时间，将你照顾我个宝宝。是我唔对，我无甲你甲宝宝照顾好，我无是现对你的约束，拢是我唔好。不管你要怨我、恨我、怕我、骂我，拢无去。小雨，只要你来。你莫拉对台华拢无去，你紧来好，过来。你莫过来啊！这不是你的不对，是我的命不好，我无遐尼福气。你当个只开阿个宝宝做伙。若不是我硬要甲子凯做伙，子凯就袂死啊，宝宝嘛袂死啊。不是安尼，子凯遐尔爱你，一定袂后悔甲你做伙。他不跟我后悔啊！我本来就准讲，我甲子凯。那个宝宝，会当幸福快乐过日子，是我的命伤硬啊，是我个开始的。
我今晚啥物拢无，无泽凯，无宝宝，我真正无勇气讲话落去啊！叫伊妈回来，我告你！一开始我对你好，我本来也准讲，我只是替泽凯来照顾你，尽做阿兄的责任。啊，不过不知从什么时阵开始，我逐天，我刚想要提早下班回去找你看，我刚想要陪你散步，陪你吃你爱吃的物件。为你做你唔好，你想要做的代志，我真清楚。那是我的感情，那不是为了泽凯，不是为了宝宝，那是我真正的感情。小燕，我介意你。浩宇哥，多谢你介意我。不过现在的我，整个心都脆狗狗，内底啥物都无，若剩目屎尔，我无迄个勇气，再去爱一个人啊！我无要紧，只要你好好活着，互我陪在你身躯边，就算讲你无爱我。你嘛无要紧，小姨，这么多年，我真无简单，才阁找到一个我爱的人，我无想要失去，我拜托，给我一次机会。欧巴。